哎，好重啊！我还有个链子，还金项链，意外发现，2条啊！我今天你拿出来吗？是两条不一样，好重好重！哎呀哎2斤。然后再把那坨泥再清清。考古人员刚刚清理出来的宝贝，就是世界最值钱的南海1号沉船的一件器物。说到南海1号，堪称水下秦皇陵，甚至比秦皇陵有过而不及。考古队为了找到南海1号沉船，历经几个世纪，才将沉没在海底800年的南海1号找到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为了打捞沉船，专家经过30年不间断总结经验，终于在今天才将告别了。我们800年的沉船打捞上来，单从打捞成本来说，就花费了将近30亿人民币。就算这样，打捞上来的南海1号上的古文物